悬崖边上，我遭到了我的船的背叛，他们把我丢在荒山野岭，让我自生自灭。看着渐渐远去的船，我心里没有任何波澜。这次我面对的将是整个原始森林，森林里的各种猛兽、食物等各种生存物资的短缺，以及未知的疾病。想到这里，我很清楚，一场残酷的战争开始了。现在还没有工具，收集木头制作工具。前期什么都很紧缺，木头尽量多收集一些。下一步就是分解木板制作工作台。本来我想先制作木质工具，不过发现好像没有木质工具。好在应该可以空手挖石头，制作石斧。石斧既可以砍树，又可以挖石头。前期石头也是非常重要的生存物资，利用收集到的石头和木头制作狼牙棒。在前面发现了一头野牛，以我现在的装备，恐怕还不是他的对手，最好还是先别去招惹他。天空突然下起了小雨，不能在雨里待着，待太久的话可能会感冒和生病。山崖那边好像有煤炭，赶紧过去收起来。在前期，煤炭是非常重要的物资，有了它，再也不用摸黑去探索矿洞了。虽然这边发现了很多矿洞，但是目前食物的问题还没有解决，需要赶紧想办法收集更多吃的。太好了，前面发现了一些南瓜，食物的问题终于解决了，现在一切都解决了，可以下矿了。在这边发现了一个整体凹进去的山洞，可以遮风挡雨，并且空间足够大，可以当我的临时据点。制作火把，把山洞里面和周围都点亮。快要天黑了，天黑以后会有野兽出没，我需要找一个更安全的地方。这个山洞结构太特殊了，几乎可以说单方面镂空，刚好感觉这个矿洞就挺安全的。今天就先在这里过夜吧，先探索一下这个矿洞。矿洞不大，并且没有找到什么矿石，先改造一下这里吧。想睡觉，但是没有床，不能躺在石头上睡觉，需要去外面收集一些树叶。躺在树叶上睡觉绝对比躺在石头上睡觉舒服。赶紧休息吧，明天还要早起来。起来以后看了看，发现外面还是晚上，回去再睡个回笼觉吧。终于白天了，今天的任务应该是挖矿。这里有一个矿洞，下去看看里面到底有什么。虽然矿洞不大，好在另外一个出口旁边有新的一个矿洞。本来想先下到河里，再爬上矿洞，结果没有想到这个矿洞挺深的，一挖就挖到下面去了。现在终于可以下矿了。刚下矿洞，就在下面发现了一头熊，看来这边一时半会不能探索了。感觉才刚下矿洞，结果就发现了岩浆。不过万幸的是，终于发现了铜矿，赶紧把铜矿都收集起来，制作熔炉，把收集到的铜矿全都熔炼掉，拿出熔炼好的铜锭，用铜锭来制作铜器。什么？等级竟然不够，看来只能先离开这里，想办法升级了。刷动物是升级最快的方式，多收集一些石头，制作一些狼牙棒和石矛。前期石矛是非常重要的武器，既可以远程又可以近战。离开矿洞，找一个安全的地方刷动物。在刷动物之前，我需要做好准备工作，在据点周围放满火把，防止我可能会迷路。由于现在我的装备非常差劲，我很可能会在刷动物的时候被肉食动物给反杀。去世以后，我会掉落我的所有物品，物品会保留一段时间。复活以后，我需要立刻捡起掉落的物品。我需要把复活点设立在附近，并且只能在复活点周围刷动物。回去以后，用木棍制作篝火，确保今晚我不会冻醒。在篝火周围放好树叶，这里就是我的复活点了。睡了一觉，第二天醒来的时候，篝火已经熄灭了。需要做的是在家的周围寻找落单的动物，比如说小型的野狼，我已经可以应付了。可以远程的话，就尽量打远程。近战受伤的话，会掉衣服的耐久。当猎物的生命值快要耗尽以后，猎物会放弃战斗并逃跑。这个时候需要做的只有乘胜追击。掉经验了，赶紧捡起来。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可以刷到2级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肉食动物好像只会掉腐肉。我就这样刷了很久的动物，依然没有到2级。在前面发现了一只火鸡，本来觉得火鸡应该不会反击，结果没有想到火鸡的战斗力竟然这么猛，并且跑的速度非常快，根本追不上。好在最后战胜了它，并且获得了关键材料羽毛。有了羽毛就可以制作剑了，有了剑，远程战斗力就有了大幅度提升。这边发现了一只狗熊，干掉它应该能掉不少经验。先用石矛来消耗它的血量，之后再前行近战卡伤害，最终也是无伤干掉了它。忙碌了一天回家，还是没有2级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才可以2级。